不过呢，现在中国还有一个持续打贪官哦，最近抓到好几个，这些贪官啊，真是恶行恶状，很恶劣啊。先来看这个啊，这已经逃到美国去了，他是黑龙江啊，在当地一个市的副市长。你知道啊，他这个贪污了多少钱吗？钱就不说，他光是房产，他有上千栋房子，太厉害。另外这位呢，就有人戏称说他女性楷模，他呢是一个州长，好，那州长呢收贿6000万人民币就算了，他还养了好多的男宠。58个他的男下属都变成他的男宠了。另外呢，还有这个是今年被抓到最贪的，是在这个辽宁当地啊，他当过公安局公安厅，然后呢，他也当过副省长。那他这回呢被抓到，他是贪污了5.55亿的人民币，所以呢，现在中国还持续在加大这些打贪的力道，对不对，郑薇姐？是啊，那个很有意思哦。很多人讲说中国经济下行，要抢救 GDP， 你知道吗？现在网络上据说最流行的不是透过这个所谓的胡润排行榜去共同富裕，不是。现在最新的是什么？是直接去搞贪官经济，那个最快。所以刚才好那个这个至于你刚刚不是讲那一头拉苦非常的令人震惊。观众朋友你要知道哈，你看左边那个人民法院哈，你看这中间是空白，你仔细看那里面洋洋洒洒全都是这个黑龙江他的诉状，哎，就是这个黑龙江省他这个鸡西市，他其实也当过鹤岗市的一个副市长李传良哈。你知道他恶行恶状，你看满篇满读，这什么叫做罄竹难书，就是这样。但是你知道他直接贪，我们可以看一下他目前为止贪的这个金额来到了31亿人民币哦，哈，人民币哦，乘至少乘4.5啊。然后你看他贪的这个房产至少有1021个房产，而且38辆的汽车，还有18家的公司的股权，等于整个黑龙江地下市长不就是他了吗？讲虽然如此，但是至于你知道吗？这李传良居然跳出来直接抗议，直接鸣鼓喊冤呢，你很难想象哈，他哪里有冤屈啊？哎，对对，贪这么多，对不对？你不是这里面最深情，我跟你讲，观众朋友，这里面有故事，有内情哈。你知道这个李传良，其实你知道他离开中国的公职已经超过10年，可是他所有现在洋洋洒洒的，全都是在2020年之后才对外公布。对，那大家都觉得很奇怪。你知道这李传良其实在2017年早就已经告假溜到美国去了。对，你知道为什么他所有的存部都是从2020年之后才查到？因为就在那一年，他直接放弃了中国共产党的党籍，所有的公职全部放弃，因为他就跑到美国去了嘛。他跑到美国，然后直接去加入中国的民主党，而且居然跑去香港去撑香港。哎呦，你知道他所有的东西就这么来的，所以他对外喊冤。他当时在中国为官的时候，怎么你一件贪污都没有？你反而是在他参加直接在海外抗议共产党的时候，居然所有的名目就这样罄竹。所以他觉得他是被冤枉的，是不是？罗织罪名。没错，他说他所有的那些贪官全部，你知道他那个31亿人民币几乎可以上胡润排行榜了吗？你知道他这些金额全部都在2020年之后查遍他所有的公司行号，跟他所有的朋友全部都罗织罪名。他说里面他摊开来，里面有些公司居然很多他不认识，所以他代表什么？你除了挖了一个坑，直接做政治罗织之外，他还顺便收割，就是现在的黑龙江省直接地方政府直接去拿人家当地的民脂民膏，扣你一个罪就要你钱，所以胡润排行榜有些时候捐的钱够多了，现在就是来这个贪官经济的排行榜。而且刚才是有讲哈，这里面很轰动的哈，其实是第二名啊，第二位的这位小姐哈，她是号称中国最美的女州长，她在当地最有权势美女的这个州长哈。可她最轰动是什么？她居然有58名的男宠，据说哈365天一年，对不对？265天，她不是在办公室办公，就在 motel 哈，这个让人觉得很匪夷所思啊。里面只有100天办公，这里面让别人觉得你在那个酒店泡，她的上司长官完全不知情吗？好，这样子一个美女州长，上司长官也是他的男宠哦，这个就很难讲了。很多人讲说，他居然靠床位来升他的官位，你就很难想象说，怎么在中国有这种贪官经济？但很多人讲，在这里面他直接认罪，因为前面的李传良他直接在玩海外名冤哈，但是这个女生哈，这个他就认罪了。因为他还在中国里面，他说他认罪，他什么都是他的错，然后收贿这些就通通他的问题，他要粉身碎骨，直接换出一个。好 free， 但是你知道最夸张的还是后面的，后面还有一个人，那个是现在目前为止他们查过收贿实质收贿金额最大。你看他这个是已经是副省长级的，观众朋友，他是一个辽宁省副省长哈，而且他居然还是一个前的公安厅的厅长，这样子的一个身份，居然这个王大伟
你知道他受贿金额涉贪来直接拿到他口袋里，据说有5.55亿人民币哈，那相当于24亿台币以上。你说你知道他当时现金哈，你知道夸张到什么程度？他把它装成22个纸箱，塞在他的那个公务车里面，想把他拉到他家的那个地下金库。结果因为有斜坡，居然车子还开不上去，钱太重了，钱太重，就有这款的代金。所以你知道他在这里面贪官污吏如此之多，我们都觉得匪夷所思。但是你在这里关那个妓女，你有没有发现他里面全都是偏乡？你仔细再去看，包括黑龙江，包括辽宁，包括贵州。奇怪了，你这个很肥沃的，像是浙江这些人，难道没有贪官？据说他们贡献很大，据说是最近的统计出来了，就在今年上半年，目前为止，在全中国哈，贡献他的 GDP 是什么？是全国他的纪检立案至少有40万以上的贪官，年增哦，我们看年增28%，而且还处分了33万人，全都是贪官。所以很多人他直接靠搜刮，赶快把这个全中国的贪官全部抓到他手里。目前为止，胡润排行榜共同富裕不够看了，直接去抓中国的贪官经济更快，而且是一头拉苦。目前我们以前都觉得在清朝有和珅嘛，现在就有中国的贪官现行记。但是我说实在，他目前为止这么多欠这么多钱，他的上司、他的长官、他的上上长官30-40年完全不知道，这可能吗？所以我只能说，这里面有很多的水很深，我们值得拭目以待他的下一步。